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星。昨天晚上我可睡了个好觉，为啥呢？因为我是在母亲的怀抱中香甜的入睡。这怎么说呢？大家听这个声音啊，这可不是空调外机啊，这个声音是啥？是风在吼，马在叫，黄河在咆哮，黄河在咆哮。不开玩笑了啊！你还不信？你不信来带你看一看，见识见识啊！哎呀，这景色，这声音，犹如万马奔腾啊！这可是我们共同的母亲啊，黄河。我的身后呢是黄河壶口瀑布，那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啊是陕西省的宜川县，那对面呢是山西省的吉县。这个壶口瀑布啊是两省共有的这么一个地方。你看对面这些游客就属于山西的游客，那这边呢就是陕西的游客。这个壶口瀑布啊，它这个名字为啥叫壶口瀑布呢？就是因为啊它是特殊的一个地貌啊，本来啊它这个河面是有300多米的宽度，但是呢在不到500米的这个间距中间啊，一下子急速收窄成20-30米，并且呢，从这个20多米的这个高崖上，这个水流湍急而下，每秒是有400多立方到1000多立方。为啥呢？就是因为啊，它随着这个季节的不一样，水量的大小也不一样，因为它形成的这个样子啊，还有这个地形，就像咱茶壶里头往出倒水一样，所以叫壶口瀑布。在明代有一个诗人啊，叫惠世阳，他呢就是陕北清涧县的人。他有一首诗啊，就叫壶口，是远处昆仑眼大流，玉关九转一壶收。他描写的这个壮美的景色啊，就是天下黄河一壶收。那现在我站这个位置啊，是酒店的一个观景平台，咱就下去啊，进到景区里头，近距离带大家看一看这个壮观万马奔腾的这个黄河之水。这里就是景区的入口啊，看，步步口黄河壶口瀑布，赶紧拿出你的加百四能 D 到里头拍照啊！其实这个壶口瀑布窄窄的河道会随着水流的冲击啊，不断的拉长。这是为啥呢？就是因为啊，它这些石头质地比较软，这些石头呢基本上是以页岩还有砂岩为主，然后形成的时间是2亿年前。因为在周朝的时候记载啊，前面下游有一个地方叫孟门山，这个壶口瀑布啊其实是和孟门山齐平的，在周朝。到了唐朝的时候呢，就拉开了距离了，有1600米。那现在咱这个位置啊，离孟门山有多远呢？是3000多米。你想想，不断的拉长，而且每年啊是以70厘米的速度向上游移动。换句话说，好家伙，再过几百上千年啊，这个景点呢就不在这儿了，就在上游了。这才是壶口啊，最大的水流在这儿了。本来呢，我还想站在这儿感慨一下啊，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啊，奔流到海不复还啊。结果呢，往这一站就没我的味儿，人比这黄河的水都多。啊，黄河的水真黄啊！其实啊，现在这个黄河的水啊，没有以前黄了，以前的时候更黄。以前我听说啊，往这一站，就有很多泥点子打在身上。那为啥啊？现在这个水变清澈了呢？
其实啊，跟上游的这个环境治理有关系啊，水土流失就减少了，所以啊，现在这里边的含沙量还有含磷量都降低了，水就变清澈了。哎呀，刚才啊，我看见一幕特别有意思，这人挤人在这儿啊，那大家都争相拍照。我看见有一个老婆给他的老汉说：“快来，这有个位置，赶紧挤到这儿拍照。”老汉就不情愿，为啥呢？他就说：“哎呀，这么热的天是吧？我都拍够了，我都照够了，行了，照几张就行了。”老婆不行，赶紧来，快！老汉就往这一站，我就发现这老汉这个表情，我给大家学一下啊。这个天气啊，你想有多热？这知了叫的。哦，这是一个苹果园儿，苹果全都是套着袋呢。这陕北的苹果本来就很有名啊，什么宜川的呀，还有洛川的苹果都很好吃。现在这个季节啊，正是新鲜的苹果下来的季节，看到树上都挂满了。算了，赶紧走吧，人家还以为我偷苹果呢。我看这前面有老乡，这卖苹果的在路上，去买一点。来到了黄河，来到了壶口瀑布，一定要吃一个美食，就是黄河大鲤鱼。你看这个村子里头，这一排过去有很多全是农家乐，咱一会儿去尝尝。你看这儿有很多窑洞，这是哪儿呢？北京知青旧居，这就是当年的北京知青啊，响应号召上山下乡来这儿插队，和当地这些农民啊一起生活。北京知青旧居，咱有毛驴的，大水缸拖拉机。这摊给毛老师喝的，这摊毛老师喝的。看这真是以前的窑洞啊，一排过去全是这草皮的，站这还挺凉快的，咱能进来参观一下。
哦，这都是以前的这些老照片。哎呀，这太有年代感了。这后来呢，这些知青啊又回到了北京，然后很多人啊还回来再看一看。这可能都是那些人年轻的时候。这在这劳动种小麦、喂羊的，然后还有在这犁地，这儿你看，光着腚的。这就是以前睡觉的这大通铺的火炕。陕北腰鼓，我看刚才在那个壶口瀑布那儿，很多小朋友这买这个带回家玩。安塞腰鼓，我一看见这样的石碾子啊，我就有一种冲动，就想推一推。这本来是驴干的活，这跟驴抢活呢，你看，好的。这还有纺线的这轮子，纺轮。来，你来，你知道这是弄啥的？不知道。这是做棉花糖的啊？骗你的，这是纺线的啊，纺线的啊。别出去乱说，不是做棉花糖的啊！知道这是干啥的不？这是做棉花糖的，就用这个可以做棉花糖，神奇不？不知道怎么做啊？就是把这个棉花糖放在这儿，然后它就一缠啊，就缠一个特别大的棉花糖，然后拿个棍儿一戳，就这样舔着吃，神奇不？就以前人就做棉花糖就拿这个。看我的，我有个办法，这超级大。骗你玩的，这是纺线的，知道吧？这是棉花，然后拿这个棉花一圈圈缠就能纺成线，知道了吧？这是知识点啊！我回去赶紧写一个游记啊，是不是老师还要检查呢？我到哪玩了暑假？小孩说啊，我懒得理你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你是不是有病？你不知道这是干啥的？你猜一下这个是干啥的？纺织。哎，对，还是你聪明。这是纺织棉花糖的。你看这稍微大一点的这小朋友啊，他就明白是吧？一看我就是骗他，我没有骗啊，我没有骗。猜一下这干啥的？啊，以前纺线的，聪明。纺线的。这个不好骗人，这个可能在他们的学校学习好。其实这些北京的知青啊，在这儿插队的时候，这个条件非常的艰苦。我曾经看过一文章，就是讲的这些北京知青有时候要回家探亲，这回家怎么回呢？他要从这个村子下到黄河啊，过这个黄河渡黄河，然后到对面山西的吉县，再坐火车，然后再回北京。为啥呢？就是因为啊，少绕这么一圈路啊，能省几块钱路费。而且呢，渡这个黄河的时候是用以前这个羊皮筏子，你这个水流小的时候还好一点，安全一点。有时候水流非常的大，这个羊皮筏子呢就很容易翻，真的是九死一生。这回趟家不容易。那边还有我。专门的人学生，现在吃饭的人。咱今天吃这个黄河大鲤鱼啊，就在这儿解决。这就是个窑洞，8号厅，虎口豆鼓，大家看一看，这就是豆鼓啊。哎呀，还有炕头呢。哎，你看这地方不错啊，这是炕头，这吃饱喝足啊，这瞌睡了还能在这睡一觉。哎，好地方。来到这儿，餐具都是复古的，你看都是以前的这种搪瓷小盘子。但是里头这个内容呢，一点都不复古啊！我给大家念一念，这个是不要迷恋歌，歌只是个传说，这个我不想用啊。这是为人民服务啊，这个咱也先放这儿啊。这是广阔天地大有作为，挺好挺好。大海航行靠舵手，都不错啊。哎，我就喜欢这个，好好学习，努力赚钱啊，这个不错，拿这个吃饭准香。豆腐，来我这里来。哎，这菜炒的还不错呢，农家菜。这是烩菜。对，陕北大烩。陕北大烩菜。这个盐菜肉丝。哦，盐菜肉丝。宜川盐菜肉丝。这几道菜真不错啊，这还不算完，还会接着上。为啥呢？因为我点了一个400多的套餐，感觉这个套餐啊特别的划算，全是陕北的特色菜。
啊，咱一会儿就打包带走呢，回家也能吃。每一道菜我都想吃。这单点我一看这菜单是真的是每一个都想吃。给大家介绍一下招牌菜黄河大鲤鱼，这个是炖的土鸡汤，这是土鸡蛋、甘泉豆腐干、洋芋擦擦，还有油糕。陕北大烩菜，这个是宜川的特色，宜川盐菜炒肉丝儿，还有这个烩豆腐。陕北卤肉，还有2个素菜，今儿就不过了。大家觉得阿成吃了这么多美食啊，其实你要问我最喜欢吃啥，我最喜欢还是这种家常的味道，农家菜，尤其是这种瓷水的蒸馍，还有就是这个小米稀饭啊，或者是包谷参子，哎呀，这一吃啊，特别舒服。吃饭先喝汤，看这个炖的土鸡，你就别说汤了，你就看这鸡肉有多少。葱花鸡汤，再来上一块肉，上面一层厚厚的这个鸡油。哎呀，我的亲娘啊，就是农家的味儿，就感觉放了点盐，啥都再没放。哇呀，就是一个字儿鲜。哇，这个鸡汤太棒了！喝完这个鸡汤，再喝这个参子汤，看这上面厚厚的油脂，来点这个油，结了一层油，你看，这个油特别的香。小米参子汤，这一口下去啊，就回到农村了。尤其是配上这个馍，一口馍。哎呀，就是那个味儿。吃这个馍啊，就是为了配这个烩菜。哎呀，你看这粉条，哎呀，就是好吃俩字儿。具体多好吃呢？那你得来试试。就这个底味啊，就和咱在这饭馆里头、这酒店里头吃的菜就是不一样，就是农家这个味儿。好吃，这个白菜也好吃。再尝这个金黄的土鸡蛋，葱花土鸡蛋。这老陕啊，就爱这么吃，是有馍有菜。这道菜是盐菜、胡萝卜、青椒，还有这个肉丝儿。这个菜啊，也是一个下饭的菜。口味非常的棒，这咸咸的萝卜干，然后配上这个肉丝儿，关键是它不咸。淡淡的香味儿，这个盐菜啊，和稀饭一绝。太着急了，吃了半天连黄河大鲤鱼都忘了，赶紧尝一尝。这是过了一遍油以后，然后红烧的。哇，这个鱼肉感觉好嫩。哇，这个汤汁啊都入进去了，很入味儿。不错，红烧酱汁还有鱼的这种鲜嫩的香味儿。都说这个黄河大鲤鱼好吃啊，它好吃在哪儿呢？一个它这个肉质比较紧实，还有一个它没有啥土腥味儿。
为啥这个鱼它就没有土腥味呢？就是因为啊，和它生长的环境有关系。大家想一下，一般的河流都是底下有淤泥，要么就有水草啊，或者是有别的各种这种什么浮游生物啥的。但是在黄河里头，就是除了水，然后就是泥和沙子，就是里头啊，就环境它比较单纯。来一块蘸点汤，所以这样的黄河水啊，它里头啊，这个可吃的东西不多，这个鱼呢就生长非常的慢，生长慢它肉质就紧又好吃。再尝这个豆腐啊，你看这个豆腐炒的是真不错。香。凉拌猪头肉，这里面是红葱，然后切的薄薄的这种猪头肉，还有蒜泥，这是个凉菜。这好吃，猪头卤太香了。这菜就典型的流水席那个味道。这回来到陕北啊，还没有吃最有名的一个主食洋芋擦擦。啥是洋芋擦擦呢？其实就是擦出来的这种土豆丝儿，然后拌点面，这么一蒸，蒸完之后再炒一下。哇，满满的土豆香味儿。你别看这是农家菜啊，人家这个搭配啊相当科学，有肉有菜啊，还有这个饭后小甜甜，油糕。哎呀，里头是黑芝麻馅的，甜甜的都往出流，又甜又香，又香又香的。酥脆软糯。